学习导读。恭送弥勒救苦，恭送般若波罗蜜多心经。观自在菩萨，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，亦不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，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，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亦无所得故，无敌萨埵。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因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三世诸佛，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生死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。一说咒曰：揭谛揭谛波罗揭，揭谛揭谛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抱歉，因为我现在看不太清楚，我打对一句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复非亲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眼花印正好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圣世川王朝亲，天真说缘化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，云雷震开护敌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多元显化在途中，南北两极连中聚，五元五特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今尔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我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自得西来白羊子，将尔连铁化神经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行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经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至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摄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无故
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引领36缘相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无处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眼红华显神通，得体道吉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驻京诸恶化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塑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吴王敕令地下生，说无难以归正宗，来往道下真言咒，凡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只念一遍神通大，只念2遍得超生，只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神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远太保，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应刃好山胜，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生说缘化圣号，等待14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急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心在人天中华母，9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回雨见，多元显化在土中，南北2极连中去，古元古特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儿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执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执念佛来救，佛所金莲去超生，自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今常持念，3灾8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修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摄对三逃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引领36缘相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无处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眼红华显神通，得体道吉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驻京诸恶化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塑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
方天兵护国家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养弥勒尊。吴王赐令地下生，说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道家真言咒，传下当然大藏经。今儿叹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信生。十念一遍神通大，十念两遍得超生，十念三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练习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，时空一空，再空三空，四空五空，六空一空，八空九空十空佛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归亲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应胜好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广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在14点神兵，云雷震开护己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天中华母，六年正教归上圣。天花拿母垂玉剑，多元显化在土中。南北两极连中去，五元古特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今儿要想归家去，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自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点化成金。每日至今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专一马灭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这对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不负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智慧菩萨救众生。金陵36员将，500灵官随根。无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金脸红华显神通。得体道齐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入侵初二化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成空。十方天兵护国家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养弥勒尊。吴王赐令地下生，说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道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叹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十念一遍神通大，十念两遍得超生，十念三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孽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
弥陀佛，十后一后再后三后四后五后六后七后八后九后十后佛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定自信各报自己姓名。于是赵传杨宇凯祥，弟子沈龙舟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公转成，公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有情众生，回向于有情众生，无形大德，无形大德，恳恳叩请辞，诸天仙佛菩萨，诸天仙佛菩萨，慈悲拨转，慈悲拨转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保佑众生，保佑众生，万物生命安全，万物生命安全，自守自导，自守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忏悔文，忏悔文，我习所造诸恶业，我习所造诸恶业，皆由无始贪嗔痴，皆由无始贪嗔痴，从身口意之所生，一切我今皆忏悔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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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或学经文学习带领到这里，感谢各位贤师、各位贤贤，大家晚安。感恩啊，坛主慈悲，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坛师、各位领会、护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全省慈悲啊，各位点坛师、各位领会、各位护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全省、各位坛主们，大家晚安。大家晚安。印经前线啊，晚安晚安。黄喜柳前线，晚安晚安。哈哈哈。
啊，嗯。嗯嗯
嗯。